一车两人开着房车去体验东北的零下58度啊！现在遇到了很多问题啊！开着柴油车来东北一定要考虑好啊！我现在全车的这个空调系统全部瘫痪了，现在户外已经零下20多度了啊，太冷了，实在。刚刚开了一会儿啊，给你们看看。现在脸都冻得不动了啊，跟冬眠一样的。现在正在穿越这个大兴安岭去往根河啊，体验零下58度，哇，好冷。然后车子停在这里，给它搞一下啊。如果说大家想开柴油车来东北的话，一定要考虑啊，因为柴油车的话，温度真的起不来，不知道是不是我车的原因啊。而且的话，一定要换这个雪地胎，不换雪地胎的话，你就开的这个路上啊是不行的，因为目前只有这条道可以走啊，这边道是走不了的，全是雪啊。不换雪地胎真的不行，给你们上车看一下啊。哎呀，我去，水温一直不起来，你看，这个水温一直到这里啊，然后怎么都起不来，水温不起来，吹的这个风都是冷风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的车的原因啊，还是什么原因？你看这个雪有多厚，你看，哎呀，我去，这个雪，现在给丽儿看啊，太冷了，真的，都快冻僵了。哎呀，哎，能不能？你看这玻璃还没化啊，柴缆也坏了啊。真的，柴油车来这里真的要考虑好啊！而且的话，这边晚上停车的话都不能停在野外，要停到那个冷库里面，要不然车子冻一晚的话就不行了。目前我们还没有经历过，就是车子打不着火啊，因为最低才零下30多度，听说零下40度车子也打不着了，到时候就完了。有没有什么办法呀，让这个水温给起来呀？啊，先航拍一弹，给你们看看这里边风景的确是美啊，冬季的风景太美了，大兴安岭航拍一下。没事啦，哎呀，冻一会儿没事儿。丽儿都不理我了，冻的。他说这么冷，我把他带出来。你不说句话，我没法交代。来，说句话，你说没事。李宝宝，啊，先搞点这个方便面吃一吃，买点这个方便面，肚子饿了，又冷。然后接下来就往前面去找露营地了。哇，有点帅，完蛋了，能出来吗？车底陷后面了，车底陷了后面，往前使劲冲，别倒了，你别倒了。哇，有点帅耶，太帅了，太帅了，太厉害了！哇，走成这个样子了。
找到一个露营地啊，看看现在的温度啊。我现在的位置在鄂温克族自治区啊，零下23度，还在下雪花，然后就准备在这个地方露营啊。哎呀，这个豺狼还是开不起来呀！这个代码是一代码，几天了还是这个代码。今天真的就是开了一天的车啊，开到晚上8点多了。然后你看看这水，没有一丝的解冻啊。现在我们就准备要把它拿到外面去，给它用刀给它砍了。哇！着了啊！终于着了，火着起来就暖和了，朋友们。烟筒正在出烟啊！烟筒，你看，今天是正儿八经的大餐喽，鸡爪、龙虾、鲍鱼，做海鲜有搞里头，下入海鲜。开饭喽！哎，终于可以开饭了。来吃鲍鱼。我说实话，长这么大真没吃过鲍鱼。吃啊！你不敢吃啊？啊！长得这个样，我怎么吃啊？你吃。我搞点药吃。咦！你嚼。还可以，这个鲍鱼就是有点腥啊。我很少吃海鲜的，我长这么大真的很少吃海鲜。算了吧，还是跟你吧。真的，我还是吃我的黄瓜条吧。哈哈哈，太腥了。现在温度起来了啊，温度起来了。吃饱饭了，这么一锅都吃得干干净净了啊。然后我现在出去给大家来一个泼水成冰啊。大家看完点个赞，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啊。零下35度，在车里睡觉是什么样的一种体验？朋友们，我是小多，一车2人啊，去体验中国冷极啊，体验零下58度，给你们看看。现在，哇塞，头发都结冰了啊！零下35度了。我打纸牛逼！哎呀，我去，完了，一点都冻成这个样子了。给你们看看车里的温度啊，先。车里现在正好是零下9度啊，差不多。然后等下出去给你们看一看，先看看车里的一些环境啊。我现在这个炉子正在煮这个水啊，因为等一下要在这里泡脚，我们要洗。现在烧着炉子啊，车里温度都还有这么低啊。看看车里的一些情况啊，哇塞，太狠了这个情况，朋友们，太吓人了。这个整个车里全部都冻住了，比冰箱还狠。你看，朋友们，我去，你看，太吓人了。看看这边的车窗啊，今天最低啊只有零下35度，还没有零下40度啊。看看，每天我会在这里把温度给它记在这里啊，每天都会记在这里，每天都是不一样的。然后再看看后面窗户啊，这个就是我们后面睡觉的地方了。你看这个窗户都成这个样子了啊，
你看，都冻出花纹来了呀！这比家里的冰箱还要冷10几度啊！家里的冰箱才零下18度。看看这边啊，哎呦我去，全部都冻了，整个都冻了啊！现在我们每天取暖的这个设备就是这个炉子了啊。现在这个火还是挺大的啊，就这个炉子这里温度有点高啊，其他地方都特别的冷。现在我们就准备洗一洗，然后睡觉。我准备出去给大家看看我们露营地的环境啊。现在就是车里的环境啊，真真实实的，朋友们啊，你看车里的环境就这样。看看外面的环境，哇，这是我们的东西啊，柴火放在这里的。我去，看看温度计，温度计已经零下30度了啊，这是正儿八经的温度计监测的，零下30度啊，一点都没有夸张。湿度是55%，然后。今天最低温度啊，零下35度，温度计等下会报表，现在还没报表啊。给你们看看我们的环境，这就是露营地的环境啊。看，在这里露营的，东西全部就放在外面啊。看，这个就是炉子的烟筒，外面还在飘雪。看看，那边就是那个马路啊。哇，这里有个房子哎。想去那个房子里面看一看，看看这雪打在脸上好痛啊！我看看能不能在明天在这个房子里面露营2天，因为这暴雪太大了。看看这什么，我刚刚已经去过了这个脚印，我一来就已经看过了，现在就是带大家去看一看啊。这个就是我的脚印，你看这个雪很厚啊。哎，我去，这里面好暖和哎！这里面是干嘛了的？这门也不关，这里还有个盆，然后看看这边，找个干净一点的，这里还有个沙发，这是干嘛的？没人住啊！这每个门都打开了的，你看这个比较干净。搞了就准备睡觉了啊！现在只能这样取水啊，因为我们吃完饭了，那个水已经用完了，然后就这样煮。等一下晚上用这个水擦身子，然后泡个脚，然后就睡觉。你看，就这样化水啊，只能。这里还有一箱冰冻的。这个水实在太烫了啊，然后要砍点冰，然后加到里面，要不然洗不了。哎，哎呀，哇，这热气不得了啊！哇，太爽了！现在添一壶这个水啊，留着明天洗脸，要不然明天又得砍冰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睡觉我们是非常开心的啊，因为终于可以睡觉了，躺在这个壁窝里面，很暖和，零下35度啊。然后明天起来再给大家拍视频啊。今天我们就早点休息了，刚刚该洗的都洗好了啊，然后脚也泡了。我们现在就准备睡觉喽。哎呀，啥都不怕，就怕明天早上起床。对，明天早上起床零下25度，估计是，那真的就是太冷啊！哎，好了，喜欢小多的点个赞，感谢大家。零下30度，睡车里被冻醒了，朋友们，太冷了。
我不知道大家睡过最冷的温度零下多少度啊？我们这里已经零下30度了，真的没有想到今天会有这么冷啊！体感温度会零下35度了，太冷了，真的直接被冻醒了啊！我们搞的是那个电热毯，直接冻醒了。我穿的这个羽绒服睡的啊，里面还穿着保暖内衣，裤子就穿了3条睡的。我起来给你们看看车里现在成啥样了啊，然后再出去给你们看一看我们在哪个地方露营的，在大兴安岭里面。现在咱们打一下车啊，看能不能打着，如果说车打不着的话就完了。哇塞，给你们看看，这个是我买的橙子啊，昨天收到了，然后就变成这个样子了，像个石头一样的，我去，全部冻得硬邦邦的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你看，真的跟石头一样的了，哦，太冷了，这个车里，哇，看看这车的玻璃，全部冻成这个样子了，你看，我去，真的啊，太狠了，太狠了，太狠了，这玻璃冻得太狠了，哇，都冻成这个样子了，你看这车里，这怎么睡呀？你看，这全部冻成这样子了，你看，哎呀，看这玻璃，啊，真的就是零下35度啊，写在这里了。你看这玻璃全部都冻住了啊！哎呀，这玻璃要想办法给它防一下冻啊！刚刚这样窗帘搞着的，这玻璃要想办法让它不要它冻成这样。然后我现在出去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露营地的环境啊，我出去给你们看一下。哇塞，这外面下这么大的雪啊，明天不知道能不能出去啊！这个雪刚刚一直都在下，在这个原始森林里面啊。哎呀，我去！你看看，这真的就是我来内蒙古最冷的一天了，而且雪下的最大的一天了。咱们看看这炉子的火也熄了。哎呀，我说怎么这么冷？关键我们晚上也不敢烧柴火，熄掉了。你看。然后再看看这个水，梆硬的了啊，这里都不带化的，炉子烤了一天都不带，炉子烤了一晚上都不化呀。哎呀，把炉子关起来，晚上不敢生炉子啊，因为在车里睡觉啊，怕还是尽量的不要生，你有电热毯就行了。准备继续睡啊。这个窗帘还好起到了一个保护的作用，因为这车窗全是冰啊，这个窗帘给我们挡了一下，要不然那个冰直接就睡在这里啊。这个头特别冷，头实在是太冷了。哎呀，睡着了就好了。哎呀，每天晚上都忙到凌晨2、3点钟啊，剪视频，然后第二天都是睡到中午起床。好了，我就准备继续睡觉了啊，明天早上再起来再给大家拍啊。丽儿，全部关闭，睡觉。起床了，朋友们。哎呀，熬过来了啊！零下30度睡车里熬过来了，接下来会有更冷啊，会到零下40、50度啊。接下来越往前面走越冷。丽儿半夜实在是冻得不行了，又把这个羽绒服穿着睡了，戴了帽子。哎呦我去，这冰还没化呀！早就醒了，一直在床上赖着，太冷了，不想起来。你看这温度表啊，都爆表了，没用啊。然后再看看外面，哎呀我去，这车窗还是这样变，这就是我们的
呼的哈气，在车里睡觉才会有这个哈气啊！你看，全是冰。咱们现在出去看一看啊，这个雪停了。然后这里的温度是显示的是车里的-10度，还好。咱们去外面看看。昨天晚上就停在这里露营的啊，哇，车顶上的雪都那么厚了，你看，这就是正儿八经的大兴安岭里面，你看啊，全是原始森林。刚刚没下雪，现在又在下雪了。看看现在外面的温度啊，都已经零下20度了，还是白天的温度，零下20度啊，比家里的冰箱还冷呢。这看看这里面有没有老虎，不知道啊。看看这个动物的印子啊，捡到了一个比较粗的啊。哎呀，我们今天也准备往前面走了啊，去往中国最冷的地方根河，去体验零下58度，这里根本就体验不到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马上要出发了啊，还有500公里到中国最冷的地方去挑战啊！喜欢小多的点个赞，感谢大家了。今天我们就在这个大兴安岭里面露营啊，看看真正的荒无人烟啊，体验一下跟你两个人与世隔绝的夜晚。准备去里面把那个柴火捡过来。哇，这是什么动物的脚印呢？你看，这全是脚印呐，这没有人进来过啊！你看，这是什么脚印？哇，不敢到前面去啊！还有老虎啊！我想把那根柴给捡过来。这里有根柴，看到没有？等下拿过来。等下拿过来吧，先休息一会儿。捡这么多柴火，都是很干的那一种。对，这种很干。这个柴火不得了啊！这个柴火，咱今天就在这里露营啊，就在这里露营吧，把车掉个头。真的，这个柴火就是太干巴了，这是正儿八经的捡柴火了，太棒了！哎呀，给车子加油，因为没有油了，车子没有油了，啊，太冷了，车子没有油，因为今天车子要给它发一会儿。这是20升油啊，柴油，给它加进去。哎，放点气。哎呀，要想个办法把这个烟筒把它固定，每次装太麻烦了。你转。哎，赶紧不要把炉子点起来。这平时还可以用柴篮暖一下，今天柴篮也坏了，老是开不起来，不知道什么原因。刚刚加了油也开不起来。我马上搞。哎，炉子烧起来就好了，炉子烧起来就暖和多了。冻成啥样了，真的。今天说真的啊，是中国最冷的地方就是阿尔山了。
零下体感温度零下40度了。啊，着了着了！哎，我去，这个火终于着了啊！火终于着了火！哎呀，再不生炉子的话，真的就废了。给你们出去看看啊！现在正在配菜。我的手是湿的，你先别出去。哇，这个柴火真的肯燃啊！这个柴火真的肯燃。你看这个水啊，这个水全部现在放到这个炉子这里在烤，全部都硬邦邦的了。因为我们在车里睡觉的时候，一晚上啊，这个车里就我们靠电热毯睡觉的，然后这车里就没有什么温度，然后水就结冰了。结冰了白天是不化的啊！你在车里，你开天的车也不化，暖风都没有的暖风，柴油车没暖风，温度起不来啊，水温。开始做饭了，我们今天吃这个大排骨啊，排骨炖着吃。开始搞了，火气太旺了，真的，烧的太旺了。大骨头做好了，看看，然后现在下的是配菜啊，这个配菜炖到这里面吃，跟火锅一样的。这么一锅骨头啊，慢慢吃啊。今天我做菜就没有拍了，因为好多人老是骂我们啊，就是说在车里整的乱七八糟的，我就不拍了。其实外面零下30度啊，基本上有房车的啊，都是在车里做饭的，只是我们拍了出来。到时候买个抽烟机啊，再拍。你看这个味道，说真的太棒了啊！这真的太棒了，你看这个大骨头，外面真的太冷了啊！哇，来看一下啊，大骨头。你给我呢？是给你的啊，是给你的。一人先搞一个大骨头再说啊，这里面下着火锅，下火锅吃。哎呦，妈呀，你搞我干嘛？好大，好烫，你别搞我啊！有油。啊，这大骨头便宜，太便宜了啊！6块9一斤，这个大骨头，今天买了5斤，差不多，还有一顿，还可以做一顿啊。哇，可以，可以，哇！还吃完饭在外面再搞点柴火吧，可以。哎呦我的天呐！哇，这个骨头壳。这里面调点料汁就更好了。吃火锅啊？这就跟火锅一样的。没想到这么多肉啊！买这个大骨头还是挺划算的，排骨15、16块钱一斤。我们已经吃饱饭了，然后把这个柴火把它劈了之后放到这里面啊，准备。它不劈的话烧不着。哎呀，不错不错，搞了这么一箱柴火啊！说实话，真的挺给力的啊！这么一箱的话，可以烧很多天了。咱们把它放到后备箱去。哎呀，放到这后面来，明天烧。
那油也没有了。哎，这个架子说真的还是挺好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哎，我们准备上车睡觉了啊。外面实在是太冷了，看鼻涕都冻出来了啊。然后喜欢小多点个赞啊！明天准备到这山里面多捡点柴火啊，好多掉下来的。今天最低温度，体感温度啊，零下30多度，现在已经零下22度了啊，一点都不冷。现在要准备取点水，关键我们的柴火没有多少了啊，还烧今天一天就没柴火了，也不知道咋整了。哇，没想到今年这个冬天来的这么快呀，全国都降温了啊！零下30度什么概念？我明天会到零下40度啊！亲嘴的话会不会冻在一起啊？不知道，我等下试一下呗。先砍砍边，来，要砍砍边。来呀！把这个砍一下。哇靠！哇，还没有动岩石，因为从车里拿出来的啊。哎呀！哎呦！你会不会砍？让一下。咱们不是这样砍的啊，是从中间砍去的。现在什么概念啊，朋友们？现在就是脱水成冰，你烧点热水一泼出去，瞬间就成冰了。今天晚上咱吃大餐啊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哇塞，怎么搞一脸呢？搞到脸上了。哎，今天晚上啊，咱们吃大餐，吃这个鸡头。说真的啊，自驾旅行在外面旅行了这么多年，这是我买过最便宜的肉啊，这么一袋才5块钱。来北方咱们一定要吃鸡头啊，真的，说实话，你看这有多少个鸡头不知道，大家有没有吃过鸡头啊？一锅麻辣鸡头。来，哎呀，咱们砍一下。哎呀，这个手套是扛零下30度的啊，现在都有点狠啊。给你们看看丽儿的双重保暖，丽儿的羽绒服也穿上了，然后护膝的这个膝盖，然后脚上也贴了暖宝宝。现在吸气都是哇，一吸气好像刀片在喉咙上割的。来，对，这样，来，自己拿。你滚在前面更高哈。哦，滚得紧一点。没多紧。好了，可以了，你这真的是你一点都不冷了。看看车子的脚踏板已经冻坏了啊，它不出来了。本来一开门这个脚踏板就出来的。然后看看这里啊，这里是那个开关，按一下不出来，现在踏板都已经冻坏了啊！赶紧把火点着。还好带了这个炉子，朋友们，真的没带这个炉子，那真的就废了。丽儿快冻哭了，这脚冷啊，全身就脚冷是吧？着了，哎呀，着了，这个炉子终于着了啊，朋友们，还好我们当初把这个炉子给带出来了。刚开始装这个炉子的时候，很多人反对呀。你看，现在你们看到了，应该不反对了吧？外面零下20-30度啊，车里马上淋上了啊！你看，这个炉子特别好啊，它又能做饭，又能烤火，火已经着了，太棒了！你看这个火，现在就知道它的好了吧？真的，房车里面啊，炉子第一人，真的，房车里面装炉子啊，第一人，真的就是啊，你们一定要给我点个赞，真的，还好带出来了。给你们看看，鸡头已经热上了啊！这满锅鸡头，咋的啦？啊？准备开始做饭吃啊！准备开始做饭吃鸡头，你看，这么一大锅，来把这个火打开，先把这个鸡头给它洗干净啊，一定要洗得干干净。哎呀，搞点料酒给它去腥啊！准备开饭啦！外面零下30度啊，
我们在车里烧着炉子，你看这个火好大，然后煮了一锅鸡头，这种体验真的很多人都没有体验过。把这鸡头好了，鸡头好了，西南姐，来，鸡头是真熟了，很烂很烂。怎么样味道？还可以。哎呀，咱们的伙食还是挺丰富的。昨天没吃完的猪蹄，你看这么大一个，来。哎，我现在准备把车打一下啊，因为车子不打的话，怕明天打不着火啊。先给它暖一会儿。这个车子今年，哎，没问题。哇塞，看看这车里的边，这下完了，这个边成这个样子了，全部动了，太狠了吧，这太狠了，你看，全部动了。哇塞，你看这个门，哎呀，这个门这里炉子都冻成这样子了。吃饱已喝足啊，现在外面零下快30度了，给大家准备来一个泼水成冰啊。和我相爱的人相依相偎，还有什么会比爱情更美？望着手中的水，杯中的清水，不知不觉流出了泪。让你我永相随，让今生无怨无悔。行不行？还可以吧？好不好看？好不好看？你让大家说看好不好看？